它這間是傳說中的福州麵。這間店如果你沒有預定，現場完全買不到。我先看它的 Google 評價，它的 Google 評價只有4.1顆星而已。我本來以為細啊，這會軟掉，結果我意外的還很酥脆。我們今天來了嘉義。這個5一連假，我就是要帶個阿凡達出來踏青走走。你知道有小孩的爸媽是不可能安安靜靜待在家裡過連假的，我們就決定來一個我們最熟悉的地方，就是嘉義啦。這一次嘉義旅行呢，我們就是要把我們之前存的一些嘉義好吃的名單吃起來。那我們就話不多說，放電 Go Go！ 我已經被電放完了。好的。我們嘉義的第一餐竟然不是吃雞肉飯，每次都吃雞肉飯，了無新意是不是？哦，是前面那家哎，人好多哦，嚇死人！它這間是傳說中的福州麵，福州麵，不知道什麼位置。這間店我本來以為要等很久，結果我意外的發現在地人吃得很快。這間呢是許先生在我們來嘉義的路上隨意找的店，聽說是這一間非常有名的在地小店。哎呦，我們今天點了2碗，一碗是你的麻醬面，你也算蠻懂點的小朋友。我超愛麻醬，家麻醬面非常有名，但是因為我個人不喜歡吃麻醬，所以我就點他們的乾面。在你一邊吃的過程中，我幫你科普一下，你知道他們福州面是什麼嗎？福州碗，福州碗你個頭！其實福州麵，你在我們高雄沒有聽過那個傻瓜乾麵嗎？其實福州麵它就是傻瓜乾麵。為什麼它叫傻瓜乾麵呢？它的特色就是它是很單純的，就麵條，然後豬油，然後醬油，有些會有蔥花。那像他們家呢，就是有他們自己獨特的肉燥，所以像這個，那叫什麼？它叫什麼胖？我突然忘記，大林胖。像大胖林他們家的特色就是它的肉燥，還有它的麻醬。我不得不說，他們家的麻醬面很好吃哎！你剛剛在台子那邊的時候啊，我就看到它淋入了肉燥，剛剛肉燥一拌，我就知道是那種很好吃、很夠味的。但淋上他們的麻醬剛好適中，不是那種非常濃味到要死的那一種。他們家的面啊，跟滷味有一個特色，就是我認為口味是算偏重。你可以試試看它的滷味。我們剛剛切了一個鴨翅、豆乾跟豬耳朵，你可以挑鴨翅吃。我真的要鴨翅比較貴。不是鴨翅要啃很煩哎。我來幫你吃豬耳朵。每個人來他們家，基本上每一桌一定都會點1到2盤滷味。懂。基本上它上面弄不是個醬，不是倒滷溝的，我覺得是他們自己獨特的滷汁，因為本身就是重口味，所以我覺得吃起來非常的夠味。豬耳朵也不是那種工廠的，它是自己滷的那種比較厚實的，吃起來 QQ 脆脆的。我其實很喜歡他們家滷味，而且他們家的麵條啊，因為它的醬非常的濃郁，然後給的那個滷汁非常的多，麵剛上桌的時候它都不會混在一起，然後那個 Q 度又還在。平常吃這種陽春麵啊，其實我最怕的就是它辣，吃起來爛爛的。因為在台中吃這種陽春麵啊，很長，吃起來沒什麼口感。但他們家的很好吃，麵的 Q 度非常軟，再加上那醬啊更能稠，直接拔在麵上面，所以你一直噴吸進去，又鹹又濃，很好吃哦，味道超夠。然後還有人家說吃福州麵有趣的地方，就是它的客製化。什麼意思？就是它桌上通常都會有很多有的沒有的，像它這邊就會給辣椒，你就可以自己加一點辣椒去調成你自己喜歡的口味。因為它的麵體本身是很單純，每個人桌上都會點一個飯花湯或者是這個餛飩湯。餛飩湯，它的餛飩是大顆的，我覺得是相對比較有肉。它餛飩湯也是它的招牌。哦，你記不記得我們之前在某個老兵的聚集所有吃過這種派系的湯？聚集所，它的湯底是醬油派系的，難怪剛剛有人都點蛋花湯。湯是有一點肉燥，但是基底是有一些醬油香氣的。那餛飩也好吃，餛飩皮不是軟滑，像是那種扁扁爛爛的那種餛飩皮，不是，它反而它的麵皮是有特勁的。它的麵跟餛飩都不錯哎。有來的話，你們可以一個人叫一整乾麵，然後再搭一個湯，我覺得還不錯。然後再切1到2盤小菜，完內。這一間的位置在嘉義的西區，而且它的價格也很實惠，推薦給大家，很讚。下交流道就到了，沒錯。隔壁周公也說已經很難吃到了，不要再報了。不好意思，這家真的很好吃，真的很好吃。
我們要來買蛋捲。之前來嘉義通通都是吃福義軒，後來呢，有嘉義朋友跟我們講說，這間義鄉手做蛋捲非常的好吃。我跟許先生就想來吃吃看，順便買一些伴手禮回去。看看有什麼不一樣哈？嘿，聽說他們家夾心的蛋捲很厲害。啊，今天已經沒現貨了，要明天哦。太誇張了！這間店如果你沒有預定，現場完全買不到。哦，這就是告訴大家預約的重要性。OK。我們拿到我們的香草鮮奶豆花了。今天在料裡面啊，我們好像加了紅豆、花生跟地瓜圓3種。沒有。紅豆、花生跟地瓜綜合圓哦，綜合圓哦，所以它芋圓跟地瓜圓是可以綜合的，沒錯。啊，這樣多少錢？70塊。70塊。對，它是加料，就是按照價分加上去。啊，差不多啦，因為它本來基底當湯底是45塊。他們家的豆花口味啊，其實還蠻多種哦。剛看菜單好像有焦糖、豆漿、杏仁、芝麻跟香草鮮奶。香草鮮奶好像聽說是招牌，因為很多小朋友啊，如果很喜歡吃那種小美冰淇淋的，就可以來他們家這裡點這個香草鮮奶。而且之前我們來嘉義啊，其實大部分都是吃豆漿的口味的豆花，對不對？在文化部那邊很有名。可是呢，許先生其實沒有那麼喜歡，而且我不喜歡豆漿。啊，因為許先生他喜歡焦糖味的，對，我喜歡黑糖的。而且剛剛一來啊，我問老闆娘說，請問一下香草鮮奶是什麼口味？她直接給我試喝一杯，喝起來就跟小美冰淇淋融化的樣子很像。然後店家也說，它裡面可能會看到一點點黑點，那個是香草籽啊，不要緊張。它如果單點一種圓的話是8顆，它所以綜合的話就是各試1顆。所以我們裡面就會有4顆，沒錯。哎，蠻可愛的，它在做成小丁狀這樣。我先來喝喝看他們的豆花，而且他們家的湯底這個香草鮮奶啊，它是真的用香草籽下去煮。你有做蛋糕的人，你應該知道香草籽是很貴的東西。我都捨不得放哎，我每次放都放一點點這樣，但是它一點點提香就蠻多了。而且我剛喝它的那個香草鮮奶啊，單喝會比較甜，可是加到豆花裡面剛剛好，因為它的豆花本身是 Q 嫩，沒有甜味的，加上香草鮮奶之後啊，那個甜度剛剛好。而且我們剛加的花生。迷桑桑，真的就是跟點鬧店的那種一模一樣的口感。紅豆是那種萬丹大紅豆，很大顆，咬下去很飽滿。你知道我現在咬紅豆啊，它那紅豆泥，我舌頭一頂，它就化在我舌頭上面了。原類是屬於那種蠻有顆勁的。我自己呢，通常不會點原類，原類都是許先生在吃，因為他口牙比較好，所以他很喜歡嚼勁很 Q 的。他非常喜歡有嚼勁的料，也覺得他們家的料啊都做到很厲害，就是飽滿、凸鬆，不會死甜。因為之前我們吃很多家的豆花，它的料很容易過，然後越吃越不對勁，怎麼越甜？然後吃完之後一點都不解渴。但是他們家這一碗是可以的，是解渴的耶。因為位置也很舒服，裡面算是蠻寬敞的，而且老闆娘非常的 nice。你們來就近啊，想要找個豆花店吃的話，我覺得這間還不錯。我兒子正在喝豆漿啊，我們還點了一杯豆漿加上無糖豆漿可以給小朋友喝，他咬着了，湯匙不放，很好喝是不是？不好意思，先生，我們現在正在哪裡？騎着我心愛的小摩托。我們現在正在八掌溪清水公園，這個公園真的無敵大，而且它有類似那種小朋友的跑道，你知道嗎？它整個這邊都是平滑的，所以我們的小阿凡就可以這樣騎着他心愛的摩托車到處走。他們兩個是要逛去哪裡，我是不知道啊。但我要先來吃我的三角骨了。剛剛吃完豆花的附近啊，就有一間三角骨，許先生非常的在意。你們也知道，許先生就是三角骨魔人，所以他一看到那三角骨，又查一下評論，感覺很厲害，所以我們就立馬買了100塊的三角骨。三角骨這樣100塊好像不算少，我覺得。而且這間呢，它叫和記三角骨，好像是台南過來的店。不過他的評論很特別，他的評論呢基本上非常兩極。不好的地方呢，就是通通都在講老闆娘可能比較沒有耐心，但是好的部分都是說三角骨很好吃。
一到店裡面，其實它長得跟我們一般鹹酥雞店完全沒有不一樣。台面上呢，鹹酥雞店有的菜一樣都沒少，但是我們就是鍾情於三角骨，所以我們就點了三角骨來試試看。蠻好吃的。它的三角骨是有醃制過的，所以調味上面是重鹹的，可是咬下去很香。這個一吃就知道是半夜宵夜最好的點心搭配。它的外皮啊，是我們那種非常台式的醃料，表面是那種最傳統的地瓜粉，咬下去其實肉蠻多的。我吃到的這一塊肉蠻多的。我們剛剛走過來大概有15分鐘的時間，我本來以為這三角骨一定會軟掉，結果我意外的還很酥脆，裡面的肉非常的多汁，我有點意外哎，是好吃到你會想現在直接拿手起來啃的那種，叉子不必要。輕輕鬆鬆就脫骨了，非常好吃。裡面的配料啊，有九層塔跟蒜頭，吃起來很香很脆。哇，我很少吃到这種可以直接脫骨的三角骨哎。哎呦！你知道我那時候在選那一間，我有先看它的 Google 評價，它的 Google 評價只有4.1顆星而已，負評其實蠻多的。你知道負評是什麼嗎？我剛剛有跟大家說明了，對，都是老闆娘，基本上都是在搞老闆娘啊。但是我觉得他們就是比較酷一點，可是好評就是都說他們的三角骨真的蠻好吃的。我真的大家要憑良心，因為你知道，通常賣鹹酥雞啊都是高溫油炸。對啊，你到底要人家態度多好？很累呢，其實蠻累的。而且他們家真的就跟一般鹹酥雞店很像，不錯。它算是宵夜，你宵夜吃到會非常開心的，然後下午茶你也會覺得不錯。可是剛才吃個3、4塊，你可能就要配個飲料之類的，因為它真的是胡椒也是下得蠻重的。很好脫骨，對不對？我覺得他們家特別的地方就是不會像我們之前吃的又乾又扁，他們是多汁派的。你喜歡吃肉多的，你可以吃他們家的三角骨。它的三角骨有一個九層塔跟蒜頭的味道，我蠻喜歡的。說真的，我還是更喜歡橋頭那一間。橋頭的好像又更酥脆一些，橋頭的炸粉又更香。而且但我覺得我們有點不準，因為我們現在已經放了15分鐘了，好不好？三角骨呢，一定要現场吃。我們每次拿到三角骨的时候啊，馬上就會先嗑一個。那因為這個小孩，我們沒有辦法馬上現場吃，好不好？都是因為你，對不对？剛剛許先生在 Google 上面 Google 嘉義人特殊飲料都喝什麼，就馬上跑出這一間甘丹，這個是鴉片檸檬。我剛剛走到店裡面的時候，就發現他們的招牌真的是這個，直接在上面寫着高鮮，看起來很清涼的樣子。你剛剛喝是覺得好喝哦？我來看一下，是無糖嗎？無糖。現在這樣是無糖哦，沒有，我剛剛有問他糖度，我剛剛有問這個鴉片檸檬糖度可不可以調，他說是他們家固定的，所以沒有什麼調或不調的問題。蠻甜的，然後不會很酸，蠻好喝的。哦，我覺得蠻古早味的耶。哪裡有古早味？有啊，就是我們以前那種攤車賣的飲料啊。沒有，因為它甜度真的蠻高的，不能調，但是冰量是可以調，所以我幫你調一個微冰。哇，我蠻喜歡它的檸檬，有一個特殊的那個檸檬清香味。哦，我們現在到了費溫室。我跟你說，我知道這一間了。對啊，我們有印象了，有來過、啊，我們有來過。晚餐我們要找一間親子友善餐廳，因為阿凡呢奔波了一天，我要找一個適合他的，叫費溫室。聽說這間呢是親子友善餐廳，我們今天晚上就決定來吃這個。哇，它裡面蠻多的耶，可以吃麵，可以吃丼飯，而且好像還有一些炸物涼拌。好哦，門口馬上遇到障礙是不是？我們的餐點上桌了。這間費溫室啊，是我們在嘉義市區找到一間非常親子友善的餐廳。一進來呢，它空間其實蠻大的，而且這裡面有一個很大的溜滑梯，所以如果你們是帶會跑會跳的小朋友啊，這裡很適合。我們已經到了到處都要找親子友善餐廳的年紀了。餐廳太安靜呢，我們就怕小朋友會大叫。這一間剛剛好適合，你一點都不擔心小朋友大叫，而且他們家好像也沒有什麼低消限制。我剛看，他們有低消哦。我們點了一個意大利麵，然後跟一個韓式炸雞。因為我在看菜單的時候啊，我今天就不想吃主餐，我看到意大利麵呢，就覺得還好。可是看到韓式炸雞，我眼睛都亮了，而且口味的選擇上面其實蠻多的。我選了一個最肥的。你選這韓式炸雞，我是覺得真的是稍微有一點小過分了一點。超濃起司你不覺得很過癮嗎？看到超濃起司不點真的是對不起我自己。它的韓式炸雞啊，你還可以選套餐，我今天選的套餐，它就是可以打薯條或者是洋蔥圈2種。所以這個薯條其實套餐付了，對不对？對，才加30塊，有那麼多薯條，感覺很適合加一下。你看它起司醬有多厚一層，
這個可以平均分配一下啊，不然這個太肥了吧？太爽。這種起司就是那種臭臭的起司啊，越臭我越愛的那一種。他們這種起司就是熱量爆表，可是你吃下去會覺得奶香味超足超爽，再搭上它這種炸物啊，可惡，真的可惡。這裡其實蠻適合下午茶來吃點心啊，或者是晚餐來聚餐，真的很熱鬧哎。我覺得他們家的餐點是我目前目測下來的話，我會覺得是比较一般的簡餐店。可是優點在於是價格，這個炸雞好像不到200塊，190塊，然後有薯條，然後有這些雞肉這樣。雖然它不是很正統的韓式炸雞。剛剛我韓式炸雞吃到一半，我兒子開始發狂了。這個環境呢，就算孩子這樣大叫也沒有關係，因為這裡真的很熱鬧，你一點都不擔心尷尬。我們後來呢，親子友善餐廳找的目標就是這樣，你帶小朋友來不會尷尬，他也不會無聊，會跑會跳的這次玩一個滑梯，然後不會跑不會跳的在那邊叫。其他桌也聽不太到，沒有關係，很讚。意大利麵呢，他們的口味選擇也蠻多。其實他們家主打就是意大利麵跟丼飯。如果你們想要吃飯類的話，它丼飯真的很多，密密麻麻，而且它很特別，它還有那個只要肉的選項。他們家其實有賣串燒類的東西，那種烤物啊、炸物啊，他們都有單賣。真的很適合聚餐呢。意大利麵呢，麵的分量其實也不少，口味上其實跟一般的簡餐店差不多，你不會覺得到太特別。不過它的東西是蠻新鮮的，像蛤蜊剛剛上桌的時候都還一顆一顆啵啵啵。可以。這間店除了正餐之外啊，我聽說蠻多人都是特意來吃它的下午茶。它好像有那種甜點拼盤。之前我跟許先生來嘉義的時候啊，會找咖啡館他們就會出那種上面有很多個蛋糕組合，這裡也有。所以如果你們想要找下午茶，或者是像我們一樣晚餐想要來育兒啊，找一個比較空曠的環境的餐廳的話，這間就還蠻適合的。那我就要繼續吃飯嘍。嘉義旅遊的最後，在回高雄之前呢，我們決定來逛一個嘉義聽說很厲害的夜市。它10元區域也太大了吧，這麼大一個區域，後面那邊是賣衣服，這裡呢全部都賣雜貨，這邊全部都是用餐的、吃的。又遇到一個觀眾，他跟我們說：“店員小姐，嗨，脆皮蚵仔要去吃脆皮蚵仔。”很好笑不好意思，我們其實已經吃完主餐過來，我們是想要買一些小點心回高雄。被他們弄到，我好像也該吃一點。對呀，總感覺剛剛那個要涮排骨跟他講的脆皮蚵仔都好像很好吃的樣子。沒錯。怎麼辦？這個夜市到底是只有一個胃，到底要怎麼吃？剛剛在夜市我們真的忍不住了，因為那個觀眾講的好像非常好吃，而且排隊的人龙太長了。我覺得這一間它厲害的點在於，它剛好在那個路邊在燉它的排骨，一桶一桶的這樣弄出來，我覺得看起來超好吃。而且它只單賣要燉排骨，什麼其他都沒有結果排隊人那麼多，太誇張了。這麼大熱天哦，重點是今天大概30幾度，每個人都在吃要燉排骨，還真的不錯吃。真的而且因為這一碗才100塊而已。它的排骨非常多塊而且每個排骨有這麼大。它這種梯形的排骨，我看一下目測一下，大概有1、2、3、4、5塊。5塊？5塊。你剛剛這樣剝肉下來，我就覺得它很好脫骨先讓你吃一口哈。哇，它好貼心，它幫我剝肉下來了。好嫩哦。還行。它很嫩，因為通常要燉排骨啊，跟着湯熬，很容易变得柴或硬。結果它的是算很嫩的哦，湯頭也還不錯。終於找到時間吃我的錦記麻薯了。錦記麻薯真的是我來嘉義那麼多次，我每次都想買，但是每次都剛好讓它打烊時間到嘉義，所以我就一直買不到。記得上次來，終於遇到可以買的時間，結果它公休。他們家呢，一定要買的就是這個招牌口味，裡面好像有花生、芝麻跟紅豆3種 mix 在一起，3種我最喜歡吃的原料在裡面。而且它的麻薯這樣子真的很大一顆這一顆不知道是什麼啊？這個是芋頭，我還買了一個很特別的口味，叫做芋泥香芋，芋泥香芋。我覺得我們兩個現在畫面好違和哦，一個狂嗑排骨，然後一個在吃麻糬。哇，你等這一口等超久啊！你看它的麻糬很 Q 而且他們家有個優點，都是現點現包的。雖然說要等久一點，但是我覺得現點現包才能吃出它原本的味道。我剛剛那一口全部都是芝麻花生，我還沒有咬到紅豆，
它裡面還有紅豆。它是3個口味 mix 在一起的。哎，我覺得它的餡其實給的不少哎，馬子皮也是很渾厚。它紅豆嘞，紅豆嘞，沒有哎，沒有紅豆哎，全部都是花生跟麻薯哎。它的花生是碎花生，你咬得到顆粒的那種碎花生，然後芝麻就是芝麻粉，再加上一點點糖粉，其實咬起來蠻香的。可是紅豆 disappear， 紅豆又 Q 又軟又有彈性，重點是它裡面都是粉，可是不會乾哎，蠻厲害的。那來吃芋泥的，其實它現場還有一個口味，我也蠻想吃吃看的，是金沙，有吃過？对啊，有吃過金沙的人跟我分享一下好不好？因为是我想的那個金沙巧克力，還是蛋黃那種金沙？不是，就是金沙巧克力，整顆金沙包進去。大家一定會聽到，我現在目前畫面裡面一直有鳥叫聲，到底是為什麼呢？給你們看一下，大哥的背上有一隻鳥。他們超酷，而且人很好。剛剛我們要推娃娃車過來的時候啊，他們還特別要讓位置給我們，好貼心，真的好讚。回到我的芋頭，哦，這個捏下去，我已經感覺到那個芋頭的顆粒了，因為它摸起來其實已經有一球在裡面。它的芋頭是丁狀的耶，裡面除了芋頭泥之外，還咬得到那個芋頭的顆粒狀。你如果是清淡派的朋友，你會非常喜歡他們家的芋頭口味。完全不甜膩耶！我真是覺得，如果你不特別講芋頭啊，我其實吃不太到芋頭的味道，很清幽，它是一個很清幽的味道。而且它的芋頭泥啊，因為比較滑順，所以它基本上跟它的皮是融合在一起的。它的皮有點像是那種牛奶鮮奶麻薯，你看就是這麼 Q， 這樣端的。我真的很喜歡他們家的麻薯皮耶，怎麼那麼好吃，那麼 Q 啊？完全不乾，不會卡喉嚨的那一種。甜度來說啊，招牌的因為有糖粉，會比芋頭的甜蠻多的。如果你不愛吃甜，你選芋頭的，我覺得芋頭的蠻香蠻好吃的。可是我的紅豆嘞。以上呢就是我們今天的嘉義一日之旅，都沒吃雞肉飯，耶！帶着小孩真的是有夠累，不過呢，跟小孩一起創造回憶就是讚啦。嘉義依舊是物價非常的美好，東西非常的好吃。讚！大家如果要來的話，盡量不要挑廉價來哦，會訂不到車。還逛了一個新夜市，讚！下一次我們要找機會來逛這個夜市，把所有的想吃的通通都吃起來。今天實在是太飽了，那我們今天影片就到這裡哦。如果想要我們去逛哪一個夜市，或者是哪一個縣市，歡迎下面留言告訴我們，我們可能就會做 go。那今天影片就到這裡哦，我們下次見啦，拜拜！拜拜！我要讓許一凡也出來，拜拜！拜拜，跟大家拜拜，回家睡覺，晚安。